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近期购入的饰品、耳环、项链跟戒指。那有买2个品牌，第一个是 APM， 那再来就是人生第一个香奈儿的耳环。那这个最后再介绍。那我们先来看一下，就是 APM， 我总共买了2个项链，1个戒指。来开给大家看。打开后它就是这样子，一个小袋子，然后里面有它的那个擦拭布。然后打开，这个是项链，像这个中间这一块就是底这一块，这个就是母贝的材质。然后因为它是天然的母贝的材质，所以呢，它每一条的那个光泽、色泽就会不太一样。那旁边呢，这一圈，还有中间这个，还有这些像水钻一样的，它是锆石，就是亮亮的，就是非常的亮。然后呢，它这一整条项链，它都纯银的。那我很喜欢的是它这边用拉的，就是并不是用纽扣的方式。像这样子，你就是把它往前拉。如果你要做短链的话，然后呢，它中间这个小小的这个图案，它其实也有各客制化的部分，就是你可以刻上你的英文字母。那我记得好像要加100块吧。那接着第2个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一样也是有附这种擦拭布。第2个项链，这个也算是他们比较经典的系列，就是星星的系列。那当初会想要买这个品牌，也是因为看了很多人戴这种星星的系列，就真的很好看，而且他们锆石的这个部分真的非常非常的亮，真的很漂亮。然后他们的项链好像都是做这种，你可以戴成长链，也可以戴成短链。然后呢，这个一样可以把它就是往前拉，你就可以做一个长链，这样子很漂亮。那像这个星星，他们有出一系列的，就是包含耳环啊，还有戒指。那这次买的就是项链。像有的时候我也会把这2个搭在一起，因为你可以把它一个当长链，一个当短链这样戴，或者是你可以这个当长链，然后这个当短链，戴上去真的非常非常的美。给大家看一下，它这个项链最长可以拉到多长？像我这个已经拉到底了，大概就这么长。那再来第3个，我买的是戒指。像我买这个啊，柜姐都会给我这个袋子。他是说，如果每次戴完啊，就是可以用他们的这个里面的这个布先擦过，就是先把你的汗水啊，先把它擦一擦之后呢，再把饰品戴进这个
算是他们的一种防潮袋之类的吧。他就说放进去比较不容易潮湿。第3个就是这个戒指，我觉得就是如果说你手上不想要带太多东西，但是又想要有一个重点的话，像这个的话就还蛮适合的。然后我很喜欢它，就是这种交叉的感觉，交错的感觉。那它这边的话一样就是锆石，然后呢旁边又有这个就是2条比较竖的，这样去给大家看。那像它这个金的部分，它就是镀金的。其实我觉得他们家饰品好像不管是这种金色镀金的，还是这种银饰的，我觉得真的都很漂亮。大家可以去柜上试戴。它就是很亮。然后我觉得他们家很好的一点是免费保固2年的部分。柜姐是跟我说，就是让2年内，就是比如说像是我这个锆石有掉落的话，就是2年内他们都会帮你去做一个维修的部分，那是不用收费的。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真的是蛮好的，而且蛮贴心的。毕竟那么多锆石。像它这个袋子，我觉得也还不错。它是那种帆布的材质，但是它是比较厚的，也有束口，然后它里面有夹层，它里面有做一个夹层这边。那最后来开箱这个香奈儿。很近，那这个的话就是有一点那种绒布的感觉。那它是这样，可以整个拿起来。这是第一个香奈儿的东西。当初其实柜姐还给我蛮多副，就是挑选的，但是其他的他们很多都是属于比较浮夸的那一种。那一开始是想要买很简单的那种双 C logo 的耳环，那个算是热卖款，因为比较基本款，所以就是去的时候根本就没有看到，就是已经没有了。那就是有看到这一个。就觉得这个是比较特殊一点，像你们看它这边里面是做，就是虽然有一些珍珠啊，一些像是水钻的部分，那其他都是镂空的，就是有种透视感。就是真的还蛮精致的，而且它里面你看有2个珍珠，2个那种圆形的钻，还有长方形的钻，就是做这种比较多图形结合在一起的感觉。然后下面再加一个这个双 C 的 logo。但是这个耳环我是觉得有一个缺点，
我是第一次戴他们的耳环啦，我是不知道其他的是怎样，但是我是觉得戴一整天下来真的是还蛮重的，所以就蛮好看的。然后那个时候柜姐有跟我说，像后面这个耳塞的部分，就是如果说你戴的途中有掉或者不见的话，他说我只要把这一副耳环这一整盒带回柜上，他就会看你是不见一个还2个，他就会补这个给我，就是他说这是免费的售后服务。那像香奈儿这个耳环，它就没有附，像 APN 他们都会附擦拭布，像这个它就没有，它就只如果说怕有汗水，你就是用干布把它擦一擦就好了。其实在上次开箱项链跟戒指的时候，我有购买这个手链的部分，但是那个时候开箱的时候手链还没有到货，所以没有办法拍。那所以呢，这一次我补拍一下，就是我购买的这个手链。那时候去拿手链的时候呢，看到了这个耳环，所以有冲动购买了一副耳环。那待会一样介绍给大家看。那先讲一下这个手链。那这手链其实当初是我在买那个项链跟戒指的时候，看到那个店员手上戴的，那就觉得它非常的亮，一样很漂亮。然后于是请他让我试戴，那戴了之后就非常喜欢。然后它这边白白的地方一样，全部都是母贝的材质，就是天然母贝的材质，然后整条都是镀金的。然后它这边又有像那个锆石，那锆石它就是比宝石还要亮。这个手链戴上去很有气质啊，很典雅，然后又很有气质，又很有质感的感觉。然后呢，他们手链一样是做这种，就是要你自己，并不是扣子的，是你可以自己调整长度。只是我是觉得自己一个人戴就会比较难拉，像我就只能先拉一边，然后这边再用力的慢慢把它拉上去。一开始的话，新的它这个又会更紧一点，所以就更不好拉。好，终于完成自己戴上手环，它就是像这样，戴太紧可以再拉一下，就是这样。就如果说你想要简单戴一个手环，不想要戴太多，然后它这个就是母贝，然后里面就是蓝色的，就是有点像眼睛的感觉，很可爱，很细致。大家近看一下，就是很漂亮，而且它里面这圈母贝里面就是有蓝色的，然后中间也有一个点缀那个白色的，就很像眼睛，很可爱。涂的时候就很方便啦。那接下来介绍一下那一天拿手环的时候不小心有购买的耳环。那时候它放在柜子里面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它非常的特别，而且最近都被他们这个眼睛，就是有点像眼睛的这个系列吸引，就像眼睛的感觉，然后一样又有蓝色跟白色的那种锆石。那这个耳环呢，它还蛮特别的是，它是有3种戴法吧。第一种就是像现在这样子大家看到的，
然后再来第二种盖法呢，就是它这边有这个扣子，可以这样打开，像这样子。这边这个扣子可以一压，然后就把这个像这样，这我觉得也蛮可爱的，就是一个像他们也有这个主笔字系列的，像这个把它拿下来就会单带，就单纯带这样，我觉得也很可爱。这边一样可以拿起来，拿给大家看。那这个也很特别，它这个绿色的这个地方，大家看会发现它其实是一个眼睛，没有？就这个地方其实是一个眼睛，那绿色这个是眼珠子，然后这个就是一个眼睛，就觉得这个好可爱哦。那这个它也可以拿起来，这样子，这样，所以你就可以变成一对猪鼻子耳环。他们这个锆石的部分真的都非常的亮，所以就算你单戴这样子的话，不会太花俏，但是有个重点的感觉。那或者你也是可以搭配，就是看您自己想要搭配怎样，像这样子，那一边只戴这个，一耳戴这个，一耳戴这个也是很 OK。那像如果觉得说这个大的太大了的话，有时候可以这样戴，就是一耳，哎呦。一耳戴这个，然后一耳戴这个，这样也很好看。然后再来就是第三种戴法，就是它其实这个猪鼻子本身它也可以再拿起来。那它耳环这个把它打开之后，这个拿掉，你就可以一圈的。简约的感觉，就是只有戴一圈这样子的耳环。好的，那以上就是我的近期的饰品开箱。那谢谢你们的收看，如果说你们喜欢这个影片的话，再帮我按个赞。再见。So